各位购车资的朋友大家好，很荣幸为各位介绍 Maserati Ghibli Diesel。 Maserati Ghibli Diesel 首次搭载了 Maserati 第一次发表的柴油引擎。 Maserati 工程团队认为我们应该打破所有的物理限制，它的听觉跟引擎声浪跟一般的汽油引擎、超跑引擎比较起来毫不逊色。另外它提供了很好的引擎加速性能，很好的 Power Performance 的表现，以及最厉害的每公升达到 16.7 公里的绝佳油耗。除此之外，每公里的二氧化碳排放量仅仅158公克。配合上 Maserati 独步发展的 Stop and Stop 系统，我们可以有效降低二氧化碳，有效降低氮氧化物，以及有效降低碳氢化合物到6-10% 以上。所以这是 Maserati 所发展的第一台柴油引擎，也是 Maserati 不光只是 Ghibli 完整产品线的发表，更重要的是 Maserati 进军全球企业版图的野心跟决心。在 Maserati 100周年的时候，我们为各位呈现全新的 Maserati 车系，以及全新的 Maserati Ghibli Diesel 柴油引擎。谢谢各位。